今天我们来认识一下不等式，可以看到我这上方的话，我们高中部分其实除了初中学过一元一次不等式，一元一次不等式组，我们到高中会学的是一元二次不等式、一元二次不等式组、分式不等式、含绝对值的不等式、无理不等式、二元一次不等式组。当然还有一些比较深奥的东西。当然，什么是不等式呢？其实不等式嘛，不就是没有用等于符号来表示的 ？OK， 那么这个不等式跟普通的代数式有没有差别？其实不等式有它自己的规则，因为不是用等于符号的话，就是说它是有大于、小于、大于等于、小于等于这样子，它一些方向的改变。所以会有一些规则，从初中开始我们就知道一些规则，比如说加减法一项不用转变方向，加减法一项不用转变方向，然后如果是乘除一项的话，正数我们也是不用转变那个不等号的方向。几时要转变符号的方向呢？如果你是一项乘除法是遇到负数，就要向左边转成向右边，向右边转成向左边了。所以当你一项乘除法的时候有移动到负数的值，那么就会要改变不等号的方向。当然到高中部分我们会谈的有另外一个重点，就是数目限。当然数目限我们通常都是简单来说，就是从右边是正负正负正，以此类推，推到左手边。OK， 正负正负正负，以此类推，推到左手边，从右到左，所以从右边到左边都是正负正，当然也是很直白的，因为我们普通的数目限就是正数在右手边，负数在左手边嘛。OK， 大概这个简介我们说完过后，我们看一下简单的部分，比方说解这个一元一次不等式。当然我们复杂就会出现分数的形式了，因为分数的话就会再来有出现啊，跟分数加减法要通分啊，这些有理式的基础。所以这一边这样子解的话，我们就也是跟循那个口诀，我们如果说一项乘除法是用正数的话，我们方向是不改变的，方向是不改变的。那如果说我们一项的时候，是由乘除法一项使用到负数，那么就要转变它的方向啦。所以大概这一边的话，我取这个15-9s 小于10-4s， 我取这一题来做示范。所以我先把那个未知数放在左边的式子，然后右边的式子就放纯号码嘛。所以这一边负 9s， 然后加上 4s， 然后小于，右手边原本就是一个 10， 我把左边的正15移项过去，右手边变成负 15， 因此这个是加减法一项，加减法一项，不等号不用换方向。所以接着我们就是做简单的代数运算，欠了9个 s， 获得了4个 s， 我们还欠5个 s。然后这边是演算而已嘛，演算的话照样抄它的符号，10-15是欠5，你手上10令吉，别人跟你借15令吉，你还欠5令吉。接着我们是乘除法要移项啦，左手边是负5乘以 s， 所以把负5移项过去，就是要除以负5，除以负5，负5有个负的话，这边我们要换方向。所以 s 大于换方向，小于变大于，右手边原本是负 5， 然后左手边的是乘以的关系，乘以的关系移项过来，右手边就是除以负 5， 所以这一边我们是 s 大于 1， 这个是我的解答。所以这一题就看到了什么叫做几时要换方向。当然这一个一元一次不等式属于简单的题型，就是初中我们大概有练过的东西。接着我们再看一下一些比较复杂的东东。
比方说，一人一次不等式组，如果是给你不等式组的话呢，当然这个解答方法也是类似 ，OK， 只是我们要用数轴来表示一下，然后我们就是要找出它的相交重叠的部分 ，OK。如果是在集合的说法的话，就是他们那个 intersect 的那个地方，他们交结的部分。所以这一边我们解了它的不等式，然后就是在数轴那边给它表示出来。如果是大于或者小于而已的话，是用空心的点；如果是大于等于，如果是小于等于的话，我们用实心的点来表示那个在数目线那一边。所以这一边这样子大概的表示就可以找到它的交结相交的部分是在中间，所以我的 S 就写在中间，然后我的右手边的数值是2，左手边的数值是-2，然后再摆上关系，这就是我的解题了。我看一下这一边有没有安排到题目，我们可以解一下。嗯，大致上我这边来解一下。第九题吧，第九题还是三个的，所以第九题的话，我这边可以得到 S 大于2，然后 S 小于5，因为正负数一项嘛，我们就不转变它的方向。然后第三个的话，应该是 S 加3一项过去，右手边变成它是-3。然后 2s 嘛，2乘以 s， 我把这个2乘以的关系移向过去右手边，就是除以2，所以大概我有这三样东西。当然我们看一下谁大谁小，我们用数目线来表示。所以这边的话我有一个负值，这边是-2/3，然后到2，然后到5，然后它都是属于大于和小于符号的话，它是空心的，它是空心的点。所以 S 大于2的话， S 大于2，我们往右手边，这个是 S 大于2，我已经画了这个东西。然后到 S 小于5， S 小于5的话，我就走向左手边。然后 S 大于这个-2/3，所以大致上这个我也画了它的关系，所以我重叠的部分，我交集我的相交的部分，应该就是这一个地方了。这边会是有三条线都有那个相交的地方，所以这边是我的 S， 然后我这一边会有个5号在我的右手边，然后我的左手边是个2号，因此我可以取的答案就是这一个关系 ，OK， 这个代表说它是小于5，然后我这一个代表说它是大于2，所以我们就取这一个是它的解集了。所以大致上无论说不等式组有没有复杂，其实没有复杂，就照样把那个解不等式的基础然后铺垫到数目线，然后寻找重叠的部分。只要是不等式组就是找重叠的部分。 OK， 接着我们会再认识的就是高中才认识的一些题型。我们看一下一元二次不等式，一元二次不等式的话有什么复杂的东西，这一个我们就会有属于不同于初中所学的东西了，因为初中所学都是一元一次嘛。如果是一元二次不等式的话，我们也是跟回以前学过一元二次方程式的规则是一样，要 AS 二次方加 BS 加 C 等于0，我们的右边式子一定要等于0，一定要等于0，一定要等于0，很重要，所以我要说三次。所以这一边我们先因式分解左边的式子，所以得到是括号 S-3 然后括号 S-5， 这两个式子相乘的话就是原本的题目，然后小于0。
然后这一边你看到我列出了很多的可能性，有 S 减3小于0，有 S 减3大于0，有 S 加5小于0，有 S 加5大于0。列完这个所有的可能性，然后再读原本的题目，我原本题目是小于0的话，我就要在数目线那儿取负数的范围，题目是小于0的话，我们就取负数的范围，所以我最后的解集是在那个负数的范围，因为正负正以此类推的话，我只能取负。我这边大概也来解一下一个例题，我大概解第五题吧，我解第五题。所以第五题的话，我这一边跟它移项过来，正 3S 移项过来，左边式子是减 3S， 然后我照样抄正 4， 然后这一边是大于0，因为我只是加减法移项，所以不变那个方向。然后我们这一边把那个负 S 二次方前面的负消掉，所以我们要把负移项过去右手边，让0除以负 1， 让0除以负 1， 所以乘除法遇到负值的移项，我们会换那个方向。所以这一边负 S 二次方除以负 1 正 S 二次方，负 3S 除以负 1 正 3S， 正4除以负 1 负 4， 0除以负 1零，然后乘除法一向有负数，经过那个不等号的话，要改变方向哦。所以我们这样的题目改成了这个形式 ：S 二次方加三 S 减四小于零。所以接着我们就是跟它因式分解。所以因式分解，我们是把左边的式子那边加以运算嘛，所以是不改变任何的形式了的，我们只是做因式分解。S 乘以 S 得到 S 二次，然后这一边我放4乘1得到 4， 然后正 4S 减掉一个 S 得到正 3S， 是因式分解出来是这个结果。然后从这一边的话，我们可以得到四样东西， S 加4小于0，所以 S 值小于负 4， 然后我们也能得到 S 加4大于0， S 大于负 4， 之后我们也可以得到 S 减1小于0， S 小于正 1， 我们也可以得到 S 减1大于0，然后 S 大于正一，加减法一向都不会换那个方向。我们有了这四个结果过后，开始准备数目走，开始准备数目走。OK， 所以大概我先擦掉左手边的东西，左下角的东西。所以这边我换颜色，我使用青色。所以我这一边有的价值是正一跟负四，小号码摆左手边，大号码摆右手边，所以这一边是负四，我的右手边摆的是正一，然后我的范围是正、负、正，所以这边跟着我的右下角的四个东西打进我的数目轴，所以这边都是大于跟小于的话，都是空心的点。所以第一个 S 小于负 4， S 小于负 4， 空心点往左边走， S 大于负 4， S 大于负 4， 空心点往右边走，然后 S 小于 1， S 小于1的话，空心点往左边走，然后 S 大于1的话，空心点往右边走。所以这一边我原本的题目我改变了过后的是这个因式分解的结果，然后小于零，小于零的话，我就要选的是负数的范围。所以这一边我再换为红笔字，我的 S 就在
这一个复数范围，它的右边的数值是一，它左边的数值是负四，然后它这一个我们读一下啊，这边是小于一，然后这一边它是有一个大于负四，是 s 大于负四，这个是我的解题。所以大致上其实这个就是解一元二次不等式的方法，所以不要随便取巧，有点类似之前代数的方法。我们没有说什么在不等式那儿两边做平方根这样子的取巧手段，通常只要这样子练这下的话就应该知道，哦，原来是要移项然后再因式分解，然后当然是括号括号小于或者大于零的话就是开它的不同的可能性，然后在数目线上面表达出结果。接着我们再看一下另外一个高中部分才会认识的，比方说一元二次不等式组，这个又怎么样呢？其实这一个东西的话，我们只要解决了其中一个一元二次不等式，我们再解决另外一个一元二次不等式，然后我们寻找这两个结局的交集，就可以找到那个解了。所以我已经说过了，不等式组就是找两个它们相交的那个部分，它们重叠的部分，就这样子而已。所以这一边我就不解了。我们再看接下去，这个是高中的部分，分式不等式。分式不等式我们一定要建立在一个基础，分式不等式不要随便当它是代数题这样子，什么把它交叉成变成一条线的式子，变一条线的式子它就变成一元一次不等式啦，那样子的话不大准确啊。因为分式不等式另外一个条件就是分母不可以变成零，所以如果你把它变成一元一次不等式来解的话，如果取到数值所以导致这个原题目的分母变成零的话是没有意义的，所以这一个我们要把它保持是个分式，它的类型是分式不等式。所以这边我找一下一些题目来看，比方说我看一下第九题好了，左下角的第九题。所以这一边我大概用蓝笔吧，我先进行一项减三，然后分母的隐藏的一给它开掉，然后加减法一项，我的不等号是不会移一个方向的，然后这一边分数加减法就要进行通分，就要进行通分，这是小学学到高中都不要忘记的东西，除非真的是要浪费生命浪费时间。所以通分的话我一律要把分母变成2s 减一，所以这一个地方我分母乘以了某样东西，我分子也要乘以某样东西，这样说二分之一我分母乘以二，我自然而然二分之一就等于四分之二，分母乘什么分子就乘什么。然后这一边我们要注意的是展开那个式子， OK， 要注意展开那个式子，所以我的总分母是 2s 减一，然后这个是 s 负三乘以 2s， 负三乘以 2s 是负 6s， 负三乘以负一，负三乘以负一是正三，然后这一边是我是左边式子做运算嘛，没有改变照样抄它的方向，然后有一个 s 欠别人六个 s， 我是欠 5s 加三，然后这边是 2s 减一，我的分母不变，然后我的分子部分有个负 5s 加三，我把个负一抽出来，把它移项过去右手边，把负一抽出来移项过去右手边，这变成了负 5s 除以负一正 5s， 正三除以负一负三，然后我分母保持不变，因为我是把那个负一移过去右手边，所以乘除法一项有遇到负数，零除以负一还是零，
所以这个是我跟他简化了的东西 ，OK， 简化了的东西。然后我右手边是零了的话，我可以开工解这个分式不等式了。5s 减3小于0，所以这边会是24小于5/3。当然，另外一边也会出现的结局是s 大于5/3。然后它的分母部分2s 减1小于0，所以这边是 s 小于1/2。然后另外一部分会是 s 大于1/2，之后我们就画数目线来把这四个东西跟它放在数目线那儿看关系。我这边又换成青色，所以1/2跟5/3谁比较大呢？5/3如果我们把它变成分母为10的话是 0.6， 5/3是 0.6， 然后1/2是 0.5， 所以小号码是1/2，大号码是5/3。这边是大于和小于的符号都是空心点，所以1/2来讲的话，这边是小于，然后这边是大于，然后5/3来讲的话，这个是小于，这边是大于。然后我这一个东东，我刚刚简化了的东东，它这边是小于零，小于零的话，我当然要选个地方是负数的范围，所以正负正我就选负数的范围，负数的范围它重叠的地方是这儿，所以我的 s 是在中间，我右手边的数值是5/3，我左手边的数值是1/2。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重叠部分的关系，这一个空心点它是小于5/3，然后这一个空心点它是大于 s 大于1/2，所以这个是我的解答。所以到这边会发现其实它们都有各自不同的形式，刚刚看过了一元二次不等式它的形式，现在我们看到了分式不等式，它有一些规则要遵守。所以接着我们再来认识一下另外一个不同的题型，这个是含绝对值的不等式。含绝对值的不等式大致上这边只有两个规则，当然这个题型可以穿插其他规则，比如说一元二次它可以放进去，也可以放分式的规则进去，甚至说连无理式的规则可以放进去，这个其实应该是算一个总结的。但是如果说迁就不谈比较复杂的无理式来讲的话，就无理不等式的话，我们先认识一下含绝对值的不等式。比方说这个例题，绝对值 2s 减1大于5，绝对值 2s 减1大于5。含绝对值的不等式，我们会有另外一个看法来看待这个题目。我们先要知道一个基础，我们这边重点除了说那个它其实要转变方向，这很简单，初中学过的。第二个就是刚刚我在开头说过的数种数目线，数目线是重点，所以在绝对值的不等式这一边，我们就先把重心放在数目线。我们要先清楚，如果说我这边有两个号码，我这个范围是正，这个范围是负，这个范围是正的话，如果含绝对值的不等式它原题目是大于的话，通常那个答案是取这样子的方向。 OK， 它有两个答案。如果说原题目是小于的话，它的答案通常是负的范围。OK， 是在负的范围，所以这个是我们可以大概明白我们有没有做错，还是有没有粗心而忽略的东西。所以大致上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要怎么样解。如果说是大于的话，所以它的出发是会像这个箭头这样子，往右边往左边都是正的范围，因此
我们就跟他列出这样子的可能性。2s 减1大于5， 2s 减1小于负5。 OK， 是大概我们会把它摆成正5跟负5，看题目给什么号码啦。这一题给我一个正5的话，我就摆一个负5，但是我的方向那个不等号方向是有调转的，所以我们就解这一个东西，它就是后面的结局了。所以大致上我们来看一下是否正确，我先擦掉这个位置，我先换蓝色。 2s 减1大于5，所以 s 5加1是6， 6除以2 3， 然后加减法一项和正数的乘除，我是不用变二方向，所以这一个东西就变成了 s 大于3。然后我们再看下面这个 2s 减1小于负5，2s 小于负4，然后 s 小于负2， s 小于负2，因为也是加减法的一项还有乘除法一项都是正数在移动，所以方向没有变，所以我的最后答案就是 s 大于3， s 小于负2，跟我的标准答案是一样的。这个就是大于的含绝对值不等式。我们再看一下一些例题有没有小于的题目，大概就学会这个小章节啊，希望是学会而不是学废啊。大致上我取那个小于的。 OK， 第三题是小于的。 2s 减5小于7，所以大致上刚刚我们说了，如果说以数轴来看待的话，我这边是负数的范围，小于我选负数的范围，所以它答案通常都是在这一边之间的。 OK， 在这一边之间的，自然而然就是说我的 S 会在这一边，然后某个号码这边是小于，这边小于，这边某个号码，所以这个是我最终答案的一个形式，不同于刚刚我在上面解的，它是在正的范围。所以这一边的话，我们的功夫是通常会怎么样做呢？我在这边补上那个小于的符号，然后负7。题目给你正7，你就补个负7。当然这个要注意啊，是小于的含绝对值不等式，我们才这样子开工。然后这样子写了的话啦，其实我们就是已经把那个绝对值打开了。所以不要有绝对值一直摆在中间，又这样子左右开翅膀。如果你要左右展开翅膀的话，就代表说你已经解释那个绝对值了。然后这一边的话，接着就很好玩啦。我这边是 2s， 现在我左边右边都移向那个负5，所以这边是7加5 12， 然后这边的话是负7加5，负7加5的话是负2，所以我再把个2乘以 s， 把个2移向，把它变成除以2，所以是属于那个正数的乘除法一项，不用换方向。12除以2 6， 负2除以2负1，所以这是我的最终答案， s 在中间，然后 s 大于负1，然后 s 小于6。所以到这一边我们含绝对值的不等式都是这样子的解法啦。总之我们可以先看一下数轴，我的结局应该怎么样的，就直接这样子的出发，也省略蛮多的功夫。当然尤其是试卷一跟试卷二，因为试卷一是选择题嘛，有时我们有信心就快快先解掉，然后后面再检验答案。接着我们再看一下无理不等式。无理不等式的话，它的基础是比较怪，我们当然要先知道它最基本的那个题型。最基本的题型就是左上角那一个根号 3s 减 5 然后小于二分之一，这是最基本的题型，这是一个无理的式子，然后不等符号，然后右边是没有那个未知数的。
这是最简单的一个形式。当然如果遇到说有那个未知数的话呢，有未知数的话呢，像我这一个解集 OK 根号6减 S 大于 S 减 4， 哇，左边有未知数，右边有未知数。所以这边首先第一个要知道就是我们在实数范围里面二次方根里头不能赋值，二次方根里头实数范围不能赋值。所以先检验这一个，就是红色的字，6减 S 必须要大于等于0，这是我们第一个条件。之后我们就解这个无理的式子，我们左边做平方，右边做平方，然后尤其是这边要建立在多项式，你们要很熟练完全平方的展开。所以这样子以此类推的话，后面我会得到更加多的条件，但是要判断一二三四五这五个条件可以不可以在那个 S 减5乘以 S 减2然后小于0这边实现，能的话就是答案了，如果无法实现的那些都不是答案。所以其实无理不等式是比较复杂的一个手段，因为它针对的那个题型牵涉了一个无理式的运算，然后这边也可以穿插那个一元二次的一些基础。所以接着我们再看一个比较简单的，这个是二元一次不等质数。因为二元一次我们讲的话，比如方说 y 等于 x 加 4， 这个就是一个直线方程式嘛，所以只要在那个笛卡尔坐标系那个 x 轴跟 y 轴那边表示了那个虚线跟那个实心线的话，就可以看到它们相关的关系，线条的上方一律是大于的，或者大于等于，大于等于用的是实心线，大于而已的话用的是虚线 OK， 线条的上方就是大于的意思，然后线条的下方就是小于的意思，大概这一边也是这样子来做那个关系而已。所以今天我们进行的小考，我大概抽了一些历届的统考题，然后我们大概看一下其实它的难度。好像第三题解不等式是22次方小于等于25，这个我会观察到蛮多小朋友当着代数题啊，这样子做什么两边开平方根啊，还是什么奇怪的做法，甚至直接因为开平方根随便什么正负这些东西，但是很多都是有些没有逻辑的感觉。这个其实我们可以把它简单的移项，然后把它当成平方差，就变成是一元二次不等式的做法，然后以此类推表示在数目线那边，然后就知道它的解集了。所以这题答案是 donkey。 然后另外一个是第四题的话解不等式 OK， 这个是要展开的 OK， 要碰水池展开 S 加3这个式子乘以三分之 S 加1，所以展开过后的结果像我这边的解集可以看到是 S 二次方加6 S 加9然后小于等于0，然后跟因式分解就是 S 加3完全平方式。当然这边我们只要看到是一堆什么括号乘以括号然后不等符号0的话，就是表示它的不同可能性哦，给它有一个两个方向的都给它列出来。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重叠的部分，重叠部分这边只有负3这个值而已 OK，它实心点和实心点重叠那边它只有负3这个值而已，其他都没有重叠的。所以这一边答案是 AS 等于负3。所以大致上可以看到其实在2008年过后这个第五题 9S2 次方减 12E 然后小于等于0，这一个也是属于那个有点类似刚刚第三题的，它有点类似都是在讲个平方差，然后我们都是看它的原本题目，如果是负数的话我们就在负数的范围。接着我们这边还有考这个作答题，求绝对值负 S 二次方加2 S 加3然后大于等于5所有的实数解 OK， 这个是价值四分的一个历届统考题啦，然后这个是在普数的范围。所以这一边的话大概都是跟他看一下，大于的话我想过了，大于会是
趋向于左手边，趋向于右手边的 ，OK， 都是取那个正的范围。所以这边我们这样子打开了两个可能性，然后这样子来解。当然，题目给我5号，我就要开一个负5啊。然后解下会发现，哎，有一个一元二次方程是无法因式分解的。然后我们就检查一下之前学过的 b 平方减 4ac， 它是小于0的话就是无实数根，没有实数的话就是不符合这个题意了啊，因为题目要是有实数的解。所以这边我们只能取到的是 s 小于等于负2的情况跟那个 s 大于等于4号的情况，它才有那个实数解。所以这一个也算是一个综合题啦，我们也是用到那个什么叫做实数根啊，我们那个验根的方法，所以也是在高中一有学过的东西。然后至于这一个我小考也考了这个二元一次不等式的解法，这边大概看一下那个线条的上跟下而已啦。好像看到我在那边表示的 y 等于 2s， 然后它的涂黑的范围是在线的下方，所以就是说 y 小于 2s， 小于等于啦，这个是实心线 ，OK， 小于等于。然后我们看一下 3s 加 2y， 这个也是在它的线的下方涂黑的，所以是 3s 加 2y 小于等于6。然后 s 加 y 等于2那条线好像线的上方涂黑的，所以这种是 s 加 y 大于等于2。所以符合这三个都正确的只有答案是 C。 所以大致上统考题的话选择题是2分，然后这些作答题也跟这样的分数4分，所以这一次小考考了18分钟是考了16分。接着这一边好像我没有选到题目来做个考题，因为都是那个高次方程式啊，这个没有高次不等式。所以大致上高级数学一的话，然后跟那个比较复杂一点的高级数学的范围的话，我是考了那个第二题 ，OK， 考了第二题，所以这个是属于分式不等式 ，OK， 分式不等式的话，我的右手边要变成零，所以把个一移向过来左手边，然后分数加减法就是要进行通分，通分过后要展开时要小心啊，因为这一个是移向过来是减一，那个负的话要展开的正确。然后以此类推的话，我上方的分子会出现负 s 加一，负 s 加一，我抽个负一出来的话，再把它移向过去，右手边就会变成改变的方向。所以改变的方向的话，我一切的东西、一切的规则都要遵循的是这个新的东西。我现在青色画放起来一个框框的，所以遵循这一个的话，大概可以列出来它的可能性。所以它的分子部分 s 减 e 是小于零，然后在下面的话是属于那个一元二次的方程式嘛，所以就有那个向左边向右边这样子的表达方法。所以大致上这一边我接着因为是建立在小于零嘛，我就选择负数的地方，所以负数的地方的话我最终答案是在这边和这边，不要取正数地方啊，因为我这边是小于零。所以大致上都只要建立在我讲解过的那些要注意的东西，这就是所谓一个章节叫做不等式。